啊，你告诉我要解决什么问题？老师，我女儿咳嗽大概1天多了，1、2天了。啊，我现在看到空中啊，一个人呢、在嘴巴里吹风啊，嘴巴里吹风啊，啊、故意吹风啊，故意吹风啊，呃，故意吹的时候就台风啊，他吹出去啊，吹出去不是一面吸风啊，也不是一面吸水啊，而是主动吹风啊，主动吹风啊，吹风的时候就表达那些不满了，不满意呢。啊，就这个就是现在在广东登陆的那个台风啊，故意吹的风啊，故意的啊，谁叫你们干这些烂事的？现在要他们要体验体验那个尝尝这种滋味了。他那个开始是吹啊，那个吹了以后不是还要吸口气吗？换气嘛。大概咳嗽是在吸气的时候吹出去了，把吸进来的时候，那个不管天气如何啊，吸进来的气还是那个同那个人体需要的温度有点差异的啊，要么温度偏高的，要么偏低了，就不是最适合的温度啊，吸进到身体里啊，然后呢，用的吹的时候没事，问题出在吸的时候，吸气的时候，然后吹这个气的时候还脑袋这边啊，额头啊有点不舒服啊，那个憋了一股气啊，有点往前面喷的时候，有点发胀的感觉，额头啊，啊，这个就是台风啊要表达的对那个的不满，他同我昨天排的一致的啊，讲的是啊，好的，好的，谢谢老师。昨天那个讲的就是，原来越环的时候，最早的时候就故意搞得17、18级，然后越走越小风，越来越小，越来越小。这个是反过来，大老远的这7到8级，然后越靠近越大，越靠近越大啊，反过来，哦，好，那就这样啊，好，好的，嗯。谢谢。